忘情无限被风吹过的夏天第50集，一声异响，声音低沉的从下方传上来。魏婴听得愣了一下，心里一阵暖意涌上，嘴上却又说道：这我可没办法保证，意外总是无处不在的。你，蓝湛生气的抬起头，又低头咬上右肩，以示抗议。住口！蓝湛，你真是属狗的！魏无羡痛得呲牙咧嘴，想要推开那好像固定在肩上的人。蓝湛，很痛，我是病人，我这只手也很痛的。哎呀！蓝湛倏地松开，仔细地检查了一下那只受伤的手，对上那双痛得飙出泪的眼，那人正鼓着两腮，委屈巴巴地看着他。哼，鼻孔里哼哼了2声。蓝湛，你是医生还是来？我的。魏婴，答应我，不要有下次。看着眼前这个人，脸上那受伤的神情，仿佛伤的不是自己，而是他一般，心里不由得紧了一下，暗暗说道：这样难过的表情真的不适合他，一点都不好看。好，我答应你。伸手附上眉间，轻轻地揉开那蹙着的褶皱。第二天醒来时，病房里只有魏婴自己一个，看了看墙上的时钟，起身准备下床，却不小心一个踉跄碰到床旁的按铃。不一会，一个护士便进来了。护士，魏先生，怎么了？哪里不舒服吗？魏无羡，没有，我起来的时候不小心碰到了，不好意思。护士，没关系，那你先活动一下，我去备药，等下打吊针。魏无羡，好的，谢谢。魏无羡这才细细地查看了一下这间病房，单人房独立的空间，还有一个大阳台。他本来就不是能够安安静静待着的人，刚想出门到楼下转转，毕竟伤的是手不是脚，还未到门口，刚才的护士便拿着药水进来了，只好乖乖地躺回病床上。小姐姐，你们医院的护士医生都像你这么好看的吗？这人一闲下来便开始没个正形，油嘴滑舌。小护士瞪了他一眼，哈哈，我说的可是真的。魏无羡一本正经地说道。护士扑哧一声笑了出来。对了，蓝医生呢？怎么不见他来查房？不是他没问蓝湛，只是发了信息一直没有回音，只好逮一个问问。蓝医生上午有手术，他不是这层楼的主管医生，不过你例外，归他管。护士抬头看了他一眼，真是个好看的人，那双眼明媚的连他都觉得好看啊！你是蓝医生亲自带上来的，住的又是蓝氏专属的病房，你是他家亲戚？护士忍不住八卦起来。不是，我们是同学。你也是京大的，厉害。蓝医生在学校是不是就很受欢迎啊？还行吧。魏无羡呵呵笑了2声，那张千年不变的冷冰冰的脸，谁受得了？是吗？护士对他的回答很是质疑，轻笑着说，他在我们医院可是很受你医生护士欢迎的，是吗？魏无羡顿了1秒，问道，那你呢？我已经结婚了，不然也很有可能哦，毕竟长那么帅，专业技术又好。嘻嘻，好了，今天打2瓶，打完可以在楼层各处活动一下。护士挂好药瓶，写了记录，便出去了。没来由的觉得心情有点不好，闷闷的。12点，那个消失了一上午的人终于出现在病房，手里还提着一个食盒。魏婴，蓝湛见他闭着眼半躺着，走近了，轻轻唤了一声，哼，鼻孔里哼了一声，睁开眼却并不看他，转了个身背对着他。蓝湛，怎么了？可是觉得无聊了？魏婴，你自己想。蓝湛想了一下，没明白眼下这人是为何生气。魏婴，我看看你的伤口。魏婴，不用。蓝湛，魏婴，别闹。蓝湛走到另一边，伸手拿起那只绑着绷带的手，小心地拆开纱布，检查伤口有无渗液出血，仔细地消了毒，才又一层一层的包扎好。魏婴此刻倒是乖巧得很，一双大眼睛看着帮他细细换药的人，
心里柔柔软软的，嘴却还是撅得老高。蓝医生长这么好看，在医院很受欢迎啊。魏婴，蓝湛抬头看着他，没有什么，我又没说什么。蓝湛轻叹了一口气，这醋好像也不是他的专利，果然是会传染的，什么都没有，只有你吃饭吧。蓝湛洗了手，打开食盒，一层层摆在桌上，都是他爱吃的。这人从不跟美食作对，所以立马坐到桌前，拿起筷子就是一大口，尝完就是一脸满足。吃完下午就可以出院了，真的太好了，这里真的挺无聊的，我还是想念我家的小房间小沙发。蓝湛看着他并不说话，只是静静的把菜夹到面前，或者顺便夹到嘴里。吃完饭收拾好东西，蓝湛便去办手续，很快便带着人离开。汽车开了好一会，魏婴才发现这不是回家的路，嚷嚷道：蓝湛，你开错了，这不是回我家的路。蓝湛道：去我那。魏婴一抬头，啊！蓝湛又说了一遍：去我那。看着他，继续说道：你手伤了，不方便，我可以照顾你。魏婴喃喃道：不用，伤的是左手，我右手不是好好的吗？见蓝湛没有要改变方向的意思，又说道：你上班那么忙，哪有时间照顾我？你要是不放心，我可以回江叔叔那。蓝湛淡淡的回了2个字：不用。魏婴见他一副坚持的样子，忍不住笑道：蓝湛，你讲不讲道理的？蓝湛：不讲。魏婴：先说好了，你那么忙，别到时候变成是我照顾你哦。蓝湛一本正经的回答：不会。回到家，魏婴便想起被照顾的福利。蓝湛，我要喝水。蓝湛，我要吃水果。蓝湛，还需要什么？干脆站在他身旁。我实在想不出还有什么可以指挥他干的。闻了闻自己身上衣服的汗味，皱着鼻子说道：我去换洗一下，需要代劳？不用，我不介意。我介意。说完一溜烟的溜进洗漱间，看着那抹溜开的身姿，蓝湛勾起一抹不易察觉的笑。不久，洗漱间里传来一声异响：魏婴，怎么了？你干嘛？